子珊伊就是因为要紧，阮才无法度甲阮妈讲，阮两个人是小姨仔的关系。上话你嘛讲会出嘴？你有法尊重你？你敢若尊重我所爱的人？你根本就无资格做因的妈妈。你干啥？妈，别来吵。妈，阿信，子珊，你就要看我搁一届报应。你小心心。子珊伊就是因为要紧，阮才无法度甲阮妈讲，阮两个人是小姨仔的关系。上话你嘛讲会出嘴？你有法尊重你？你敢若尊重我所爱的人？你根本就无资格做因的妈妈。你干啥？妈，别来吵。妈，阿信，子珊，你就要看我搁一届报应。你小心。从黄小曼做一开始就讲袂惨。敢袂是因为搁有其他搁较重要的代志？苏志珍，上可能是叫伊家己女朋友杀落去啊！我这个，周正恩抱在伊楼骹的时阵。我留意，我阁看到伊背影，迄个头发，迄个头毛的长度，就是伊忘掉。你阁看较详细，你确定你无看唔着？我怕有一目确定就是伊啦。你听到阮瑶车祸的消息，即马人就伫遮出现，我哪感觉你对阮瑶就了解？那是这边啊，国瑶兄啊查出讲，这个车祸是你设计，安尼你后半世人啊，就准备伫遐笼仔内啊，冤到死啊！咱良心为了要转移我对伊的怀疑，一条故意用话质疑我。我良心阁做一摆，董事长甲文瑶的亲子鉴定，来确定我的猜测是对还是不对。